其实各种含有抗菌剂的、含有酒精的洗手液固然是能够让手部消毒得很彻底，但是呢，它们是非常损伤我们手部皮肤的，而且还会透皮吸收一些不好的成分。那普通的这些比如说香皂、肥皂还有普通的洗手液呢，它们也可以洗得很干净，虽然不抗菌啊，但是它不够温和，也会破坏我们皮肤的屏障。特别是你发现那种看起来五颜六色的，洗起来是香味浓郁的洗手液，你要拒绝它，这些容易让我们的皮肤过敏。我是深受其害，我就下决心我一定要做一个敏感皮肤也可以用的非常温和又能够帮助我们抗菌的植物的洗手液。所以最终呢，做出来这一个藿香洗手液。这个藿香洗手液呢，我用了一个我们非常重要的传统的抗菌抗病毒的芳香成分，就是藿香。藿香我讲过很多次了，大家都很熟悉它。它呢，芳香杀菌去秽，还可以理气去湿，所以用它呢放在这个洗手液里面呢，帮助我们洗干净双手，同时呢还有淡淡的藿香的味道。其实严格的说，它的在化妆品中呢，它的学名叫做广藿香，是全世界香水行业不可或缺的一个上等的香料。所以你其实去仔细的去看许多大牌的名牌香水，它的成分表你都会找到广藿香这个成分。我们把它用在这里面，洗完手以后你的手不会带有那种廉价的化学的香味，只会有非常清淡的这种广藿香的味道。同时我们也能够利用藿香清洁去湿的功效。而且这个洗手液呢，其实说起来它有点奢侈，因为我用的是氨基酸的清洁成分。氨基酸的洁面乳都是洁面乳中非常高级的一种洁面乳了，但是我用这个成分呢来做洗手液。我们不要小看我们的手，很多人觉得擦脸就要用非常非常贵的，擦手呢就用非常非常廉价的。其实手和脸有什么不同呢？手也是我们的一张名片，当我们见人带物拿东西，我们都会伸出双手。有经验的人都是不看脸，就先看看这个人的手。通过看手，他能够看出这个人的两个特点。第一，他的衰老程度，因为我们的手部皮肤把我们的衰老暴露无遗。第二，看这个人的生活状态，这个人平时是做什么行业的，他平时是不是下厨房干活，或者呢他是非常讲究生活的，他是很精致的，从手部的皮肤指甲的状态都是可以观察出来的。所以很多善于识人的人，他在初次见面的时候就看你的手部的细节，从而能够推断出你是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生活状态，什么样的家境，他就知道如何来与你打交道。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保养好双手，不要让双手泄露了我们的秘密。